大家好，我是嘉义基督教医院减重中心主任周菊光医师，现在要来跟各位介绍一下肠胃内视镜减重新进展。近年来减重药物效果不错，可是还是有停药容易复胖的问题。外科手术效果最强，可是手术还是有风险跟一些可能的并发症，还有体表会留疤，还有住院的问题。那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最先进的缝线系统，把病人本来一个好大的胃呢，直接把它缝小。那这个缝线系统呢，是直接用胃镜从嘴巴带进去胃，那体表完全不会有疤痕。缝小的胃呢，可以让病人很容易就饱，也比较不容易会饿，可以达到一个更好的饮食管理。那因为缝合是一个长期的事情，所以减重的效果也是长期的。所以相较于内科的药物治疗，它的效果更强，更少会复胖。那相较于外科来讲，它体表无疤，不需要住院，并发症又更少。那你们可以看到我们的患者做完立刻可以下床，三个月就瘦掉15公斤。嘉义肠胃内视镜团队的过去就以提供各类进阶内视镜治疗闻名于台湾，包含内视镜黏膜下剥离术，让早期肠胃道癌症的患者不需要开刀，包含食道抗逆流黏膜切除术，可以让食道逆流的患者呢免于长期吃药的痛苦。我们更于2021年1月起就开始提供胃镜缩胃的服务，照顾减重的患者。如果你有肥胖的问题，欢迎来到我们减重中心进行进一步的咨询。